最近很多朋友都在关注着全球的石油和黄金的价格，那是一路飙升，各种媒体网络大神都在解说这是因为俄乌战争引起的。从古至今，战争一直都是最烧钱的行当，拼的就是各方的财力，那么不可避免就会引起硬通货的上涨。战斗机在空战中有着举足轻重的地位，向来也受到军民们的头号关注。说到战斗机，就不得不提到第二次世界大战中的传奇王牌轰炸机 B-25。B-25 轰炸机在二战中，它以良好的操控性和极佳的攻击性脱颖而出，使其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中获得了全世界明星战斗机的称号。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这个享誉二战的战斗机传奇王者，全球明星战斗机 B-25， 看看它的服役历程都有哪些传奇的故事。在第一次世界大战中，美国空军有一位著名的战略家，他既是空中战略的倡导者，又是美国空军历史上最伟大的领袖和创始人之一。他就是被誉为空中战争理论的先驱者威廉·米切尔。B-25 轰炸机就是为了纪念他为空军做出的巨大贡献而命名的，这也是美国空军为数不多的以人名命名的飞机。一战结束后，由于资本主义大萧条的全面爆发，美国经济受到了很大的冲击，这也使得航空领域的发展受到了一定的影响。二战前期，美国已经感受到了世界局势的紧张，加上当时美国现有的战斗机已经老旧不堪，而且当时欧洲的很多国家已经开始设计更为先进和适合作战的轻型双发轰炸机。美国为了登上空中霸主的地位，更觉得应该抓紧提升空军的作战能力，制造轻型双发轰炸机。经过美国政府的反复商讨，最终在1938年3月把这个决策提上了议程，并且发布的陆航空军 38-385 号提案。提案当时对新式的轰炸机提出了明确的要求，该新型轰炸机的导弹承载量在不低于544公斤的前提下，必须要能够持续飞行不低于1930公里，并要求最大速度超过每小时322公里。1939年8月10日，北美公司提出了设计方案，获得了美国陆航的全面认可，开始着手生产 B-25， 并于1940年初完成了第一架原型机的生产组装。B-25 的首次试飞是在1940年8月15日美国莱特机场，可是在试飞的过程中，众人发现因机翼设计缺陷造成了一定的震动和操控的不稳定性，后来改进了机翼上反角的问题，是从海鸥的翅膀中获得了灵感，这种机翼后来被称为海鸥翼。那么我们来看一看 B-25 轰炸机的具体参数。机长 16.13 米，机高 4.88 米，翼展 20.6 米，空重8836公斤，最大起飞重量15876公斤，最大飞行速度每小时438千米，最大航程2173公里。发动机为2台莱特 R-2600-92 旋风发动机。B-25 的武器系统，4挺波朗尼 0.5 英寸机枪固定安装在机身的两侧，机身背部、尾部和腰部各装备炮塔2挺，炸弹舱中最大可携带1361千颗炸弹。B-25 轰炸机采用单翼可收放的前3点起落架，被整流罩严密包裹的双联装新型发动机，双尾翼布局。B-25A 为成员提供了装甲防护，给正副飞行员、投弹手座椅以及机枪手座椅都安装了厚度 0.95 厘米的装甲板。此外，飞机还配备了自封闭油箱，使载油量从3452升下降到2627升。所以飞机在转场时需要在弹舱内安装一个1582升的副油箱。B-25 轰炸机衍生出了多种型号，其总产量达到了9816架，是二战中产量最大的美制双发轰炸机。1941年8月，美国陆航接收了首批14架 B-25B。到1941年12月7日的珍珠港事件时，北美已经交付了130架轰炸机。随着1942年7月最后一批120架 B-25B 的交付，北美完成了第一份184架 NA-62 的合同。在战争中，该机几乎参加了美国陆航在所有前线的作战，同时也在美国海军大量装备。此外，还通过租借法案大量装备到了英国空军、苏联、荷兰、澳大利亚和巴西。B-25 最出色的战斗便是二战中的杜立特空袭东京，一战成名，成为了公认的全世界明星战斗机，开启了它传奇之旅。B-25 性能比较出众，因此在作战当中，它的轰炸非常的全面，
不管是对建筑物、桥梁等，还是对坦克、大炮、军舰还有潜艇，都能够实施很有杀伤力的轰炸，因此又被称为万能轰炸机，一时间风光无限。那时候的飞行员都以可以驾驶 B-25 为荣。1941年12月7日，日本帝国海军成功策划了空袭美国珍珠港的计划，并且取得了巨大的成功，对美国军舰造成了毁灭性的打击。美国总统罗斯福认为这是美空军的奇耻大辱，联合军政要员在商讨之后，众人一致同意对日本展开报复。最后，由美空军的吉米·杜立特策划了报复日本、空袭东京的计划。这场战争中的主角便是王者战斗机 B-25。B-25 在此战中表现得极为耀眼，展现出了服役生涯的高光时刻。空袭东京计划也因为 B-25 的存在而顺利进行。自此，太平洋战争全面爆发。空袭东京计划是 B-25 的成名战，与此同时也奠定了他在二战中的王牌战斗机的地位。他在二战中还有许多出色的表现，并在战斗中不断的改进成长。B-25 还拥有一种跳跃式的战斗模式，这种模式下，飞机在极低的空中飞行，采用一种螺旋式发射导弹的技术，导弹被投放到水面之后，可以像鱼雷似的跳跃性击出。这样不仅可以大大的提高命中率，而且还能够在敌方军舰的吃水线以下命中。这一突破性的改进给敌方的军舰造成了毁灭性大大提高。太平洋战场上的 B-25 战斗机令敌军闻风丧胆。另外，整个太平洋战争中，为适应战士的需要， B-25 进行着不断的改装。例如1943年，在2栖支援任务中，美军发现飞机的扫射比投弹更能够有效地消灭敌人的有生力量，所以对 B-25 的机炮进行了加强和改装。改装的最终结果，竟然在 B-25 机型机头上加装了75毫米的 M4 谢尔曼的主炮，这是二战实战中飞机上的最大口径的火炮。在1943年新不列颠和俾斯麦海等的战役中，这种75毫米的火炮对付运输船和登陆舰艇等移动迅速的小型船只非常有效。实际上，直至战后 AC-130 上的105毫米榴弹炮的出现，才超过了 B-25G 的记录。但1944年时 M4 火炮已经找不到什么合适的目标，北美就拆掉了可移动的机头，而改装成了二战结束时的最终型号 B-25G， 主要用于完成其轰炸任务。但其各个方向上仍装有18挺 0.5 英寸的机枪，从 B-25 改装的情况就可以对其广泛的用途窥见一斑。B-25 战斗机因为操控性能佳，攻击方面的全面，综合性能十分出色，所以自从问世之后的出勤率特别高，尤其是二战之中，是当之无愧的全世界明星战斗机。战斗机史上的王牌传奇，缔造了一个又一个的神话。本期关于 B-25 明星战斗机的介绍就到这里了，谢谢大家的观看，欢迎来评论区互动，我们下期再见。